帮你微波，还有一个热压吐司，得帮你热压，对不对？啊，你有看过蓝月里小姐？直到台湾去吃茶叶蛋，觉得台湾茶叶蛋不一样。一个是味道不一样，第二个就是台湾的茶叶蛋，它是。Be green or pink or black or white, I could be every color you like. 又要来了，还有爸爸和妈妈。Yeah. 迎接九站，给道路家人煮台湾茶叶蛋。将十个放进锅里，加入清水淹没。10月22号的时候，欧盟通报我国出口的鸡蛋波哥，原因就是里边检出了恩诺沙星药物残留，并且这个鸡蛋已经出口了多个国家。我们9月份的时候检测了好多批次的鸡蛋，有一批次就检出了甲硝唑。其实跟人生病要吃药一样，鸡生病也要吃药，但是你得让它有一个需要期，不能让它一直吃。根据鸡蛋中抗生素类药物的研究进展来看，鸡蛋有抗生素残留，主要就是大部分养殖场为了防止鸡生病，他们就会在饲料里加抗生素。而像一些小企业，他们在用药的过程中滥用药，然后也不遵循需要期，就会导致这些抗生素残留在内脏啊、鸡肉啊或者鸡蛋里，甚至在粪便里都有。那咋整啊？我现在在超市，然后想要买点鸡蛋，发现鸡蛋的品种实在是太多了，选的我有点眼花缭乱，不知道该选什么了。一起来看一看吧，感觉都差不多呢。我准备买这个了，叫它笨笨鸡蛋，10颗的，10颗9.9元，和台湾差不多的价格。台南价格如下。很喜欢逛我们台南安平这边的全联，他们家打折很多，很好买。今年台湾我觉得改变最大的就是乳制品的品牌变得更多了。大家有没有发现，就是品牌更多了，然后竞争力就比较大，价格就比以前便宜了一点。鸡蛋这2年起伏最大的就是台湾的鸡蛋了，你看现在鸡蛋才卖42块钱一盒。最早来台湾的时候，我记得当时是卖45块钱一盒，那时候都是啥时候了？当时住在那个苗栗，然后呢，我会经常来全联买鸡蛋，清楚的记得当时好像是45块钱一盒，现在已经降到42了。但中间又经历了疫情嘛，后来又经历了那个闹蛋荒，所以这个价格的起伏啊真的是太大了。我平常就会买这种平价蛋，冠军蛋呐、喜选蛋呐、香草园呐，这个富翁我平常也会买。哪家蛋是最新鲜的，我就按日期买。其实我觉得都好像没有什么差别吧。大家也可以说一下，你们在台湾买蛋会，特别选哪个品牌吗？也让我知道一下。蛋价格对比之下，台湾物价还蛮有幸福感的。好多特价呀！是啊，20块钱一包，不便宜啊！啊。今天晚上逛超市觉得很热闹啊，看看好多人。现在呢就走到这个泡面区了，带你们看看有没有台湾的泡面好不好。就是现在占主导牌的还是康师傅，统一5袋面10.9元，上面这个是5袋面12.5元，但是现在打特价。番茄鸡蛋牛肉面15块钱5袋，是现在打特价12.75元。前面这两个大锅好高啊，得有1.99米2米了。我回来这么多天，优爸最讨厌逛超市的就是这个位置，卖肉的，就闻到一种不太新鲜的味道，就是有点肉臭烘的，还是那种血腥味儿，反正穿插着这种味道吧。三花猪大排39.99元，5花肉20.99元。咸草15.99元。晚上呢就会有买一送一的熟食活动，一些什么猪手啊，这就是卤的，还是很多人来买的，年纪大的人比较多一点啊，为了省钱。话说我不是很推荐，如果说实在推荐买那种即食产品，我挺推荐去日本买的，他们就比较当日嘛，然后呢他们的储存链相对来说更成熟一些。我们家这边的储存链据我自己的
观察并不是非常的成熟，就是它的保质的温度啊、存放啊，都欠点意思。嗯，就这样。但人和人不一样，我爸爸吃啥都不拉肚，经就是已经身经百战了。反正走到现在为止，我觉得就是我们家乡的物价和台南我现在经历的物价越来越相似感了，就是差异度没那么大了。前两年回来觉得很多东西啊，就是不分场合的差异度都很大，我们家人都很便宜，但这两年觉得物价就涨起来了。很多人晚上都出来抢打折的东西，一捆一捆，这就是买一送一或买一送二。那买了好多的洋葱啊，应该是洋葱大减价。我要特意寻找可以跟我用人民币结账的窗口，但是我还是买成功了。哦耶，太棒了，小城市还是很棒。那化现金的确可以让就是我们的消费欲望减低，因为它就是实实在在的钱在里面，钱从厚到薄就会有一些紧张感。你会做吗，茶叶蛋？没做过，那就丢进去呗，就是。总看那个便利店的小姐姐们做，他们拿出来要先把蛋磕一下才放进去的，就是新鲜的鸡蛋，就这样拿出来，然后磕有点裂纹了再放进去。但是磕的那个你要太磕太重，它那个蛋就碎了嘛。嗯。就要磕很轻。嗯。我才发现便利店小姐姐煮茶叶蛋也是一门技术活，便利店太难干。真的，你知道台湾便利店工作人员都做啥吗？煮茶叶蛋，对吧？帮你微波，还有一个热压吐司，得帮你热压，对不对？平常的水费、电费、燃气费都在那儿缴，还有火车票、电影票、表演票也在他那儿取，在那儿给。哇！打印、复印也在他那儿。大陆不是？对呀。做咖啡。对，他还要做咖啡，还要懂咖啡，冰咖啡，做很多饮品啊。对，对啊，芋头啊，抹茶呀、啊。我看不来便利店小姐，我觉得他们真全能、哦。然后你姐说，我真做不了，我就去便利店，我就看你看我啥。我做不下，真牛。然后解决那个电脑上面，你要买票，然后还要兑奖。嗯，兑奖，对，还有兑奖。火车票，支付方式。来配苹果支付，对，我有的时候用支付宝，然后还有是现金，刷卡，接口，还有什么好多，你看支付每一样你都要搞会怎么去支付它。对，接做不到。但是我看很多爷爷奶奶也在那做。对，爷爷奶奶也能做得了。我们买的海天酱油8.5元，你觉得贵还便宜？我觉得便宜到我怀疑它是不是酱油。这个就是一个正常的价钱，是吗？还有比这个便宜。台湾的酱油好贵的。我在那个麦当劳买过一瓶酱油，日本的酱油，这么一丢丢吧，40-50元人民币。对，我台湾酱油买好贵的。嗯，我在麦当劳回来之后发现，这些调料都好便宜。我在麦当劳里面买的那个日本进口的东西都好贵，但没有办法，我们就只有这个选项。但是王毅跟我说过，酱油和酱油是不一样的。真的不一样啊，他那个大桶的酱油就是吃出来味儿确实太多了吧。爸爸放这么多酱油，我觉得这个酱油里面都是你怕没味道是吗？对，大陆妈妈煮的茶叶蛋。我爸单位就会发茶叶，那种超级廉价的茶叶。我妈也不管什么茶，茶叶就是茶叶，还分什么品种，就是倒进去半袋，放点盐，煮，放点大料，就完了。那我小时候觉得这就是茶叶蛋，然后直到台湾去吃茶叶蛋，觉得台湾茶叶蛋不一样，真的太好吃了。一个是味道不一样，第二个就是台湾的茶叶蛋它是嫩的，我们家这边我出去买它是老的，对，贼老贼老。然后蛋黄呢，咱们那边是软绵绵的，这边是老扎实，会噎人的。所以是不是就和火大火小、煮时间长时间短有关？对。优爸茶叶蛋出锅了，它是由肖云大陆姐姐。优爸煮的茶叶蛋怎么这么黑呀？日本。天哪，孩子快看看。
快看看你小姨夫煮的茶叶蛋，没球吗？好黑哟！怎么这么黑呀、啊，爸爸？可能那个浆果倒多了。啊？没有，没有熏透，爸爸，你不是这样煮，你要相信我。我已经观察便利店小姐姐无数次了，我就坐在那儿喝咖啡，就一直观察小姐姐。你喝的每一杯咖啡就是为了观察姐姐。我就是为了观察便利店小姐姐如何做茶叶蛋。我必须要把台湾的茶叶蛋在大陆发扬光大。记得订阅哟，啾咪。在悠悠来了频道首页的右上方呢，点击加入就会进入加入会员相关页面，可以选择悠悠粉、悠爱或是悠福粉。选择好之后呢，点击蓝色加入键，这时候就会出现付款页面，填写信用卡的安全码，打勾套用至所有装置上，点击右下角结账完成。这时候出现页面，欢迎你加入悠悠来了频道会员，直播室等你哦。我是悠妈，我是悠悠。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话，记得下方留言哦。对。